大家好，我是 Jaman 啊，有没有看到我们桌上放的这几台？没错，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聊的呢，就是 Sony 的 ZV 系列家族。那我们这一次呢，一口气把他们几乎是全部的这个产品线的相机，扣掉最开始的 ZV-1 第一代之外呢，另外四台都在桌上了。那从最入门的 ZV-EF 到最旗舰的 ZV-E1 都有。那其实几年前我们在第一台 ZV 系列的这个 ZV-1 推出的时候呢，我们就有幸在第一时间开箱。那前阵子呢，我们也开箱了它最旗舰的这一台 ZV-E1， 所以我们工作室呢对 ZV 系列算是相当的熟悉哦。那之前在拍 ZV-E1 的时候呢，其实就有很多观众在问说啊 ，ZV 系列它跟 Alpha 系列相机的这个差异在哪里？然后目前呢，这个产品线有这么多台的 ZV 相机。如果真的是要拍 vlog 的话呢，要怎么选？所以我们今天这支影片呢，就会来跟大家聊一下，说不同的定位，然后不同台的 ZV 系列相机要怎么样子的来做购买哦。那讲到 ZV 系列，其实前面就讲到了，它其实一开始设计呢，就是要来拍 vlog 用的。那从2020年 Sony 推出第一台 ZV-1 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看到它有非常多的硬体配置跟软体功能呢，都是针对 vlog 拍摄去优化的，像是呢可以侧翻的荧幕啊，这个大家现在看可能觉得没什么，但是如果你是 Sony 的老粉丝就知道，哇，当时可以是轰动锁粉啊啊！那它就在 ZV-1 上面首次加入的。那同时侧翻荧幕也变成了这一个系列的标配。那在 vlog 拍摄当中呢，收音也是非常重要的。ZV 全系列的相机的上方呢，都有一大块的三音头的麦克风，而且在新出的 ZV-E Mark II 还有 ZV-E1 等两台相机当中呢，你甚至还可以设定麦克风的指向性，你可以设定成正面、后面或者是全指向，而且全系列呢都有提供了防风毛罩，让你在户外拍摄的时候呢，可以有效的来降低风切声。好，你们现在听到的呢是用机底麦，但没有加防风兔毛罩，然后用正面指向的收音。你们现在听到的声音呢，是用机底麦加兔毛，然后用正面指向的收音。那除了相机硬体上有针对 vlog 拍摄来做优化之外呢，其实在软体上它也推出了非常多很好用的功能，来帮助你拍生活的影片可以更加好看。啊，首先呢，当然就是最重要的啊，妹子最在乎的，我个人其实也蛮在乎的，就是柔肤效果。那现在人自拍的时候，加减还是希望要修饰一下嘛，尤其是素颜的状态。那 ZV 系列从第一台 ZV-1 的时候，你就自带了这个功能，并且它也沿用到后续的全部的机种上面都有。那柔肤的效果呢，总共有低、中、高三档可以选。不过其实之前我们就有聊到了，我个人我觉得男生的话，可能开低或中就可以有相当好的一个柔肤效果。看状况，如果你真的是想要很柔，再开到高就好了哦。那第二个呢，则是非常经典的一键景深切换功能。那以往我们想要拍摄这个前景深的画面呢，需要光圈调大。那调整光圈是为了配合正常的曝光，所以通常呢，你需要调整快门啊、ISO 等数值。但是呢，在 ZV 系列啊，你就按下一个键，它自动呢会进入景深的这个功能，那相机自动就会帮你调整好。那即便是摄影小白不了解曝光原理，也是可以轻松上手，享受创作的这个乐趣。那 ZV 系列呢，除了可以拍摄 vlog 之外呢，也很适合用来拍开箱影片哦，因为它有着很特别的一个展示模式啊。那以前不是有很多段子吗？就要模仿那个美妆网美，他要开箱的时候都这样手，然后把产品这样子在镜头前面，就是因为要让它对焦。但是呢，如果你是 ZV 系列啊，就不用，因为它有产品展示模式。那相机呢会优先对焦镜头前的物体啊，真的是超级方便，非常好用。你就不需要呢再像以前那样子啊，把东西拿过去，例如或是一些小的物件，它对焦对不到。那整个全系列还有很多功能呢，像是快速对焦、触控操作、防手震等各种功能，其实都是希望你可以很轻松的拍出 vlog 影片。那 ZV 系列后来推出的，包括了 ZV-EF、ZV-E Mark II 还有 ZV-E1， 都有风格外观的功能，让你可以依照当下的拍摄情境，快速的选择适合你的色调或者是滤镜。那可以透过风格外观直出好看的影像。那就算是你不会调色的人呢，也能够有好看的效果。另外呢，这三台也都支援了 Sony 最新推出的 Creators Cloud， 那让你可以轻松的随时传出照片跟影片，甚至呢，你也可以跟其他创作者来进行交流。那 Sony 近几年的产品在包装上的环保永续的重视其实也是蛮明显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包括 ZV-EF、ZV-E Mark II 还有 ZV-E1 机身都是采用回收塑料制造而成，并且在包装上呢也都是使用可回收非塑胶包装材质来制作，相当的环保啊。那聊完 ZV 全系列共有的特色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来一台一台讲说什么样子的人适合哪一台
这个 ZV 系列，毕竟不懂的人光是看到命名一定是看到这个眼花缭乱。首先呢，我们从最入门的 ZV-EF 开始聊起。那 ZV-EF 基本上你可以把它看成简易版的 ZV-1， 它有着极其便宜的售价以及相当轻巧的机身。那 ZV-EF 使用的镜头呢，是一颗焦段20毫米光圈 F2.0 的定焦镜头。那20这个焦段对于跟场景自拍是非常方便的，你的脸不会太大。那由于是定焦镜头，所以如果你今天是想要拍摄比较远或者是不易靠近的物体的时候呢，相对的会比较受限，因为人就要走过去把镜头比较近的对着它这样子拍。但是它的定价呢也是比较亲民的，目前台币定价约15,000哦，而且呢它非常的轻，只有229克，基本上就是跟一只手机差不多重。它也有我们前面讲的 ZV 系列的共有功能，所以它非常适合想要入门 Vlog 拍摄的人，或者是想要一台相机方便携带或者是拍摄记录的一般使用者。那接着这一台呢，就是最近才发表的 ZV-1 Mark II。没有错呢，这一台就是 ZV-1 的第二代后继机种。那 ZV-1 Mark II 跟 ZV-1 最大的不同点呢，就是它在镜头焦段上的改动哦。ZV-1 Mark II 的镜头呢，换成了18-50毫米的焦段，那 ZV-1 的焦段呢，则是经典的24-70。那不得不说，这一个改动呢，其实我觉得在自拍的时候是很明显的哦。因为各位如果有经验就知道哦，24-70的话，这样子拍，你的人脸也会进去，是完整拍得到的。可是人脸相对比较大，尤其你是男生大，脸比较大的话。那1850的话，自拍看起来比较广，所以呢，你的脸看起来就会比较小。那同时18毫米这个焦段呢，在边走边拍时的抖动感呢，也会相对的减少一点点。那另外它是变焦的1850嘛，所以它当然是比入门的 ZV-EF 的20焦段相对的这个泛用性更广。有的时候呢，你也是可以切到50，稍微的往前去特写一点点，人就不用走的那么近了。所以我建议就是你自己想象你的拍摄情境，如果你很常需要变焦的话，那入门的话你可能直接买 ZV-1 Mark II， 因为 ZV-EF 虽然比较便宜比较轻，可是呢它不能变焦。那 ZV-1 Mark II 也有许多特别的新功能是它 ZV-1 所没有的，像是影视部落格设定，它可以简单的快速拍出有电影感的画面，以及前面有聊到的它可以调整麦克风的这个指向性。那同时 ZV-1 Mark II 它的选单 UI 用的是跟 ZV-E1 一样的新式选单，所以相对的一定是比 ZV-1 上一代的更加的直觉好用。那我觉得 ZV-1 Mark II 呢是相当适合你已经入门拍摄一段时间，例如你之前是用 GoPro， 你之前是用 iPhone 或是手机拍一阵子，你知道你怎么拍 Vlog， 然后你有变焦需求的话，那我觉得你也可以选择 ZV-1 Mark II。 那目前 ZV-1 Mark II 的台湾售价是将近台币25,000，不过老实讲，如果你是原本就用 ZV-1 的人，其实 ZV-1 跟 ZV-1 Mark II 它画质是差不多的，但是就是焦段不一样，然后呢在 UI 的选单上不一样，所以如果你原本是用 ZV-1 的人，那你就思考说你需不需要1850的这个更广的焦段，还是说继续往上升级另外两台。那如果你是预算有限但是又想要变焦的话呢，这一台是25,000嘛，那你也可以买上一代的 ZV-1， 目前上一代的 ZV-1 售价呢是台币大概20,000左右，所以省5,000块，但是焦段呢是经典的24-70。那24-70就是经典焦段啦，有玩摄影的就知道它的泛用性也是非常非常好的。那最后呢，就来聊一下之前我们有开箱过现在也是我服役的 Vlog 相机 ZV-1 这一台真的是讲到嘴角都会微笑，因为真的是太强大了。那它的很多细节其实在之前开箱就有讲过了，我讲一些重点哦。如果你是想要拍出顶级画质的 Vlog 的话呢，那我觉得 ZV-1 就是你的唯一选择。我们要定义一下 Vlog 相机啊，当然比它画质好的相机大有人在，Alpha 相机啊、电影机等等都有，可是它可能又大又重。那 ZV-1 就取到一个非常好的平衡点，如果跟另外几台 ZV 系列比，它当然没有到很轻，可是呢，如果你跟 Alpha 相机比，它是轻很多。那 ZV-1 最大的特点呢，就是它是一台可换镜头的全片幅相机哦。那它用的感光元件是跟 HS3 一样的感光元件，所以它拥有非常好的影片拍摄条件跟高 ISO 低噪点的特性，在任何场景呢都可以很信任它来进行拍摄。同时也因为可换镜头的这个特性啊，所以它相比前面我们介绍的这一些卡片机呢，当然你就是可以换镜头嘛，那可以换镜头就可以接近无限的可能哦。但因为这样子呢，所以它的整个入手门槛真的是高很多。
很多，那也会牺牲掉一些机动性，因为它相对的比较大也比较重。那这次我们拍摄搭配的镜头呢，是 Sony 最新的 1635G F4 的电动变焦镜头，算是相当的轻巧。那这个组合呢，也非常适合 Vlog 拍摄，重点是呢，它可以拍 4K 120帧 422/10比特的影片哦，所以呢，这样的录制规格其实基本上呢，直接就是碾压前面啊，毕竟它也是贵蛮多的，可是它如果跟 A7S3 相比，又觉得啊好像蛮划算的。而且 ZV-E1 除了前面讲的 ZV 共有的功能之外呢，它还有缩时模式拍摄、自动取景跟即时辨识对焦等独有的功能。那对于影片的这个创作呢，是给予了最大的空间跟弹性哦。其实它不止 Vlog 拍摄，它已经接近到工作机的这个等级了。不过老实讲，如果你是长时间的录影需求的话，我还是建议各位上 Alpha 系列或者是 FX 系列。而且你有的时候在户外的夏天的话呢，那一定还是 Alpha 系列或者是 FX 电影机系列，它的稳定度是更好的。那接下来讲一下 ZV-E1 的旗舰价格啊，目前官方定价啊是台币接近65000啊，前一阵子第一波定还要等一阵子，就是大家都想买。所以如果你是不差钱想要攻顶的创作者，那或者是你对于影片拍摄的规格你有一些需求，例如你前面已经用过了第一代的 ZV 系列，或者你之前用了 ZV-E10 你觉得不错，但是你想要全画幅，然后呢想要更高级的镜头的话呢，那你从 ZV-E10 升级到 ZV-E1， 或者从 ZV-E， 或者是你之前用 ZV-EF 用了一阵子啊升级过来，那我觉得也是很合理的。但是就老实讲，它的这个价格一定是比较奢华，它光单机身就60000多嘛，那你随便配颗镜头，那基本上呢破100000是轻轻松松的事情，但是呢画质一定会是有感的提升啊，尤其是它那个低噪点的特性，真的是建议不要试啊，试了一定会想买啊，就觉得哇我的夜景怎么这个通透度这么高的 ISO 也画面也可用啊，真的就是啊，全片幅的这个爽感啊，这个还是跟片幅还是会有一些差异的。那最后呢，有一台还没有讲，就是这一台 ZV-E10， 它其实推出一阵子了。那它的特点其实跟 ZV-E1 是一样的，就是它一样可以换镜头，只是差别在于它是片幅 APS-C， 所以它的感光元件相比的 ZV-E Mark II 或者是 ZV-EF 感光会更好，但是跟全片幅相比的话呢，感光会差一点点。所以如果你的预算有限，但是你想要换镜头，然后呢，你拍摄场景光源是很充足的话，其实用 ZV-E10 也是蛮好的一个选择。它感光其实比另外两台强啊，只是因为我们前面先讲了旗舰的 ZV-E1 全片幅的，所以呢，相较之下它感光会弱一点点，但其实还是非常强的。然后呢，如果你今天是像我们现在这种棚内，我们有布光的话呢，它也可以拍出非常好的这个画面哦。那最后来聊一下我对于 Sony 这3年来推出 ZV 系列的感想啊，感想就是呢，不愧是索尼啊，真的是刀法精准啊，从这个15000块一路啊20000块、25000块，然后这可以换镜头的，然后一路到60000多块，它都有，然后都很好用，然后的确是符合不同族群的这一个使用者啊。拍 Vlog 我觉得真的是这10年来非常流行的事情，那不止记录生活啦，我觉得现在短影音也是非常的盛行嘛，所以如果今天你是要做一些网拍啊、电商啊，你需要拍直视的影片的话，其实这些相机也都完全符合你们的需求，所以大家就看自己的预算还有你想要拍怎么样子的一个画面去做这个使用啊。所以如果今天你就是想要拍 Vlog 影片，你想要拍生活影片，你想要记录你的旅游，你想要记录你的小孩子，你想要记录你的家族聚会的话呢，我觉得 Sony ZV 系列真的非常棒，然后不同的价格带你都可以找到属于你的产品啊，然后也欢迎大家直接去这个实体店面摸摸看，或者是呢可以参考我们之前的开箱，包括了 ZV-1 的第一代，还有最旗舰的这个 ZV-E1， 我们都有蛮详细的开箱。以上就是这一次我们对于 Sony ZV 系列的开箱啦，大家如果还有问题的话都欢迎留言问我们，也欢迎友善的来做这一个交流啊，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